Hello， 姐妹们，欢迎收看我的减肥日记贵州旅游篇。真漂亮！路上吃点东西吧。今天天气好好，能看得到大太阳。我去洞穴探险啦，姐妹们！我去，人好多。去洞穴探险，大家都一个造型，好丑。这个滑索真的很好玩，但是我一个人没有伴，太轻了，我的滑的体验感是不太好的。建议大家去的时候还是找个伴一起啊。滑过来之后，我先看到的是洞穴餐厅，是起点也是终点，有教练在前面带路，他会教你怎么走这个洞穴。小的洞滑过来。姐妹们带你们第一视角体验一下走独木桥哈！妈呀，洞穴里面有很多项目，我觉得都很有意思，值得你们来体验一下。洞穴里面虽然不像景区打了灯光，但是还是能看到很漂亮。石旗的每一片敲出来声音都是不一样的。其实不用怕，人挺多的，而且还有小朋友参加这个项目，就是所以安全的话肯定是 OK 的，不然别人就不会收小朋友进去了，对吧？这个滑索好玩的，我也拍的第一视角，姐妹们沉浸式体验一下哈。对，手机不会掉吧？不会掉，因为有绳子。对对对。落地站了。一路上断断续续就会有这种滑索，就是还挺有意思的，我觉得。好。洞穴里面太黑了，就是拍不到什么画面，但你们能听到声音，滑过去还是挺爽。每一段路都有教练在那边接应，不好走的路，人家也会协助你走完这段路。然后这里有水坑，可以。每到一段绳子都要挂手。哦，可以走。好，谢谢。其实整个路程还是有点消耗体力的，有些路是真不好走，还有这种石头它是有点锋利的，就要小心一点，就不能摔倒，不然就容易受伤的。手抓绳子，其他地方都别抓，只抓这里。对，没事。站好，站好，别动啊。好，站稳。在中途它还有补给站，就你可以喝点吃点，补充点体力。当我看到船的时候，我都震惊了，这个洞穴里面居然还有一大片的水域。下去游。姐妹们，全程最刺激的项目来了！我的天啊，这个你们自己感受一下吧，好恐怖！好，在这里别动。这太吓人，我腿软，我天，腿软。我这样抓着是吗？哦，有点怕。你跳。我请后面的一个小姐姐帮我拍的，真的很怂。哎，还好，没想象中那么吓人。最后一个项目体验完就结束了。洞穴餐厅啊，体力消化完了，马上出来又补充上了。这是紫温县的强度，多吓人！下一站悬崖咖啡，来等一下，把我放在这里，我自己一个人徒步上去。哎呀，我一个人徒步有点怕呀，说实话。这森林里面就我一个人，就我一个人来悬崖餐厅，没有人来。哦，悬崖咖啡，别人都只是买了大螃蟹，我买了套票，大冤种啊，是吧？一个人都没有。打雷了，我去，可怕！风好大，好像到了，安全不？包火，反正是吧？包火。我不上，开不了上。哇，这雷打的好吓人啊！是真的好吓人呢。上去了，只是说爬都爬不脱了。美式拿铁。已经预约好了那边是吧？一过去就可能领到。教练背过去，背过去。其实教练又是悬崖外卖员。哦，悬崖外卖员。悬崖外卖员上线，缺口从这里滑过去。然后这个活动的哈，可以打开的，过就行了，一个死的，一个活的。OK。大的不能开，大的不能动。大的就只能从铁片那里卡过去。大的你想动也动不了。
包安全，包活。淋雨是免不了了。哎，教练，你人呢？我不跑，你放心。怎么我搞这是前面没人了？你全程跟着他们仨。那扶手要稳一点。嗯，哎还好啊，就是哇塞，好漂亮，路边好看吧？好漂亮，嗯，好好看估。计已经下雨了。已经下雨了。还是有点刺激。还有更刺激的。这小歌一放，氛围感拉满了。来看镜头。来了来了，包出片的。在你们犹豫的同时，给这些摆出了实际。时间太短了，我就只给你们看几张照片哈，很出片的。你要走吗？要不我们会延。不都往前面走吗？让我停在这里啊！我来。我可以让他们走。那算了，我也往前面走吧。啊，都往前面走啊。他们要回去，你也回去是吧？那我往前面走是哪里啊？前面出去就出去了，前面左转就出去了。我给你转到这儿来，他们两个可以先走了。能感受到他们受不了了。看出来了，好吓人。好吓人。你俩玩的是极速版吗？我不怕。哇塞，这感觉好爽啊！啊，那不行，下雨还是差点意思。如果生活不能拿捏，那就拿铁。真的，恐高的人是玩不了这个。我是不恐高的，好吓人啊，我是觉得好深啊！坐在这个悬崖边真的很刺激，很好玩，你们一定要来体验一下，真的强烈安利你们。OK， 看到吗？外面下雨了，我运气绝了，快下雨的时候赶着上车了，上车后下大雨，运气就是这么好。今天好好玩，真的我觉得好好玩。一个是洞穴探险，第一次玩，我感觉很有意思。里面就是全程差不多4个小时吧，很好玩。玩完之后去那个悬崖咖啡厅，那个悬崖咖啡厅，姐妹们，时间玩的是最短的，但是我觉得体验感是最强的，真的很刺激，很高，真的很高。恐高的人绝对玩不了。然后里面主要是教练跟你拍照啊，教你摆动作啊，还有一个航拍。我们一生要出片的中国女人，这个悬崖咖啡一定不要错过，真的很有意思，很好玩的。那个教练也很好，就是给你提供了很多情绪价值吧。你出来玩的话就是开心嘛，就那一段路程走的也很开心，都很好玩。我们一起是1500多块钱，整个流程玩下来要我10点，这个时候玩到4点，全部玩完的话6个小时。好玩，真的很有感觉啊，很有感觉。我就是回酒店，我真的这2天的体力消耗值绝对够了。而且洞穴探险最后结束的时候，它还有一个洞穴火锅，我刚刚吃了火锅，这个也不饿了。然后悬崖咖啡，我又喝了咖啡，这时候整个人都是饱饱的、胀胀的。回酒店了，已驶入新路线。回房间了。这边有洗衣机，有烘干机，我准备把衣服都洗了，浅色的就洗了，黑色裤子就不洗了。OK， 洗完澡就这样去。洗衣粉放多少？放这么多够了，差不多吧。我不知道该放多少洗衣粉，我好久没用过洗衣粉了，都是洗衣液。好洗，58分钟，1个小时。好啦，姐妹们，今天的 vlog 就结束了，明天带你们去看小七孔。